数字考古 AI 如何让3000年前的古人活过来？欢迎光临深邃视野，我是您的数字考古导航员劳伦斯星辰。你有没有想过这样一个问题？我们课本上那些古人的画像，从埃及法老到古希腊哲人，从玛雅祭司到中国帝王，他们到底有几分可信？答案是，大部分都是艺术家的想象。几百年来，画家和雕塑家根据有限的文字描述自己的审美偏好，甚至当时的政治需要，塑造了一代又一代标准面孔。欧洲人把耶稣画成金发碧眼，非洲殖民者把当地酋长塑造成欧洲人的侧面轮廓，东亚的帝王画像也往往遵循帝王之像的固定模板。这些面孔与其说是真实的，不如说是意识形态的投影。我从小就爱看印第安纳琼斯，去迪士尼排多久的队也要去坐上几趟，晚上做梦也会梦到自己钻进了宝藏，四处探险。直到我开始长大深入研究后，才越来越失望。我们在课堂里、书本上、媒体中看到的历史，又到底有多少真实性呢？现代的人类终于有机会可以终结这种猜测了。今天我要带你进入一个全新的领域——数字考古。我们把神经网络、古基因组学和法医人类学融合在一起，让那些碎裂的头骨重新长出肌肉和皮肤，让那些消失了几千年的面孔第一次以数据驱动的真实面貌与你面对面。你准备好了吗？我们按下神经时间机器的启动键。第一站，神经时间机器2026年的技术革命。先告诉你一个你可能忽略的事实：传统的古人类面部复原一直是一门猜的艺术。过去的方法是这样的：考古学家挖出一个头骨，然后请一位法医艺术家或雕塑家根据头骨上的肌肉附着点，用粘土一层层往上堆。眼睛的颜色、皮肤的深浅、嘴唇的厚薄、发型的样式，这些全凭艺术家的经验和想象。不同的人做同一个头骨，会做出完全不同的脸。更糟糕的是，艺术家的时代审美会不自觉地渗入作品。20世纪初，欧洲人复原的原始人都长着高加索人的鼻子和下巴。这种状况在2026年被彻底改变。今年，一项名为深度表型的 AI 重建技术实现了突破。它结合了3个关键数据源：高精度3维激光扫描，捕捉头骨的每一个毫米及细节；古基因组学，从古代 DNA 中读取肤色、发色、颜色等表情信息，以及全球软组织数据库，包含数万个现代人和古人的 CT 扫描数据，建立了肌肉厚度与骨骼形态之间的统计关系。过去，我们只能猜测这个古埃及人的鼻子有多高，现在 AI 算法会告诉你，根据他的鼻骨角度、梨状孔形状和上颌骨形态，与数据库中2500个类似结构的人群对比，他的鼻子有87%的概率是这种形状，肤色有92%的概率属于这个区间。这不是我觉得像，这是统计学上的真实。更重要的是， AI 已经成功跨越了恐怖谷那个让机器人脸看起来既像人又不像人，令人感到不安的心理阈值。2026年的神经渲染技术可以生成毛孔、细纹，甚至眼球表面的光泽，让重建的面孔看起来就像一张真实的照片，而不是一尊蜡像。所以，我们今天要做的不是一次艺术展览，而是一场法医级别的身份还原。第二站，基因蓝图，从尘土中读取你的外貌密码。那么 AI 到底从哪里知道一个人的肤色和发色？答案是从一根骨头、一颗牙齿，甚至一小撮尘埃里提取的古代 DNA。 你可能会问， DNA 不是会降解吗？几千年过去了，还能剩下什么？确实，古代 DNA 极其碎片化，但过去的10年里，古遗传学家发展出了一套搭积木式的修复技术。他们把几十亿个短小片段拼接到一起，就像把一本被撕碎的书重新粘合。只要样本保存条件好，比如寒冷干燥的洞穴、高海拔的冰川或者密封的石棺，我们就能获取足够完整的人类基因组。从这些基因组里，我们可以直接读取外貌相关位点。举个例子，有一个基因叫 SLC24A5， 它控制着皮肤中的黑色素生成。这个基因上的一个特定突变，在非洲和东亚人群中几乎没有，但在欧洲人群中频率极高，它能让人肤色变浅。如果我们从一具古罗马时期的头骨中提取到 DNA， 发现它携带了这个突变，那么无论艺术家怎么想象，它的皮肤一定是浅色的。反过来，如果它没有这个突变，皮肤就是深的。 AI 不需要猜，它直接读取数据。同样，眼睛的颜色由 HERC2 和 OCA2 等基因决定，头发的卷曲程度由 TCHH 等基因影响，甚至一个人脸上有没有雀斑，能不能代谢乳糖，会不会一喝酒就脸红，这些信息都写在 DNA 里。更有趣的是，
AI 还会结合颅面形态学的关联规则，某些基因不仅影响肤色，还影响脸型。例如 EDA2 基因的一个变体在东亚和美洲原住民中常见，既和粗硬的直发有关，也和更扁平的颧骨、铲形门齿相关。AI 发现这些特征往往是打包出现的，所以当算法从 DNA 中读到了一个 EDA2 变体，它就会自动调整面部重建的颧骨高度和门齿形态。这不是魔法，这是贝叶斯统计学在人类外貌上的应用。第三站，用算法雕刻血肉，从骨骼到表情的每一个细节。有了头骨的3维模型，有了基因决定的肤色和发色，下一步是让骨头长肉。这恰恰是传统方法最薄弱、AI 最擅长的环节。肌肉附着点在骨骼上留下了清晰的痕迹，比如颞肌附着在颅骨两侧，咬肌挂在下颌角。这些痕迹的大小、粗糙程度、位置，直接决定了面部对应区域的肌肉厚度。一个经验丰富的法医人类学家可以凭感觉估算，但 AI 可以做到毫米级的精准预测。这里的核心技术是图拉真算法，一种专门用于软组织重建的深度卷积神经网络。它的训练数据来自全球几十个不同人群的数千份头部 CT 扫描，每一份 CT 都记录了头骨表面到皮肤表面的精确距离。算法学习了头骨形态、颧骨多宽、眉脊多高、鼻梁多凸与软组织厚度之间的非线性关系。然后，当面对一个全新的骨头骨时， AI 会逐点计算出最可能的皮下厚度分布。接下来是面孔生成。2026年的最新突破是神经纹理合成。AI 不再像过去那样简单的给 3D 模型贴图，而是利用生成对抗网络，直接渲染出具有真实光照、反射和次表面散射的2维面孔。所谓次表面散射，就是光线穿透皮肤，在皮下脂肪中反弹后再射出的那种柔和效果。这是人脸看起来活生生的关键。过去只有最高级的电影 CG 能做到，现在 AI 已经可以自动化了。更惊人的是， AI 甚至能推测静态面孔下的动态表情。通过分析眼窝的深度、颧肌附着点的走向、下颌关节的活动范围，算法可以模拟出一个人微笑、皱眉或凝视时的细微变化。我们不再面对一尊僵硬的石膏像，而是一个可以说话的古人。第四站，打碎现代神话，当一个古埃及人出现在你面前。现在我们用这套技术来做一件让历史课本改写的事，挑战那些根深蒂固的种族长相刻板印象。你可能在教科书上看过这样的图像：古埃及法老拉美西斯2世有着高加索人的直鼻、薄唇和均匀的面部比例；古希腊雕像中的雅典人鼻子几乎与额头连成一条直线；古罗马元老院的议员们清一色的地中海式卷发和深邃眼窝。AI 重建告诉我们，这些大多是后世欧洲中心主义艺术家的自我投射。我们来看一个真实的案例。2017年，科学家对一具生活在公元前1世纪、来自上埃及木乃伊进行了全基因组测序，这是第一个被完整测序的古埃及木乃伊基因组。然后，2025年 AI 重建团队用同样的数据做出了他的面孔，结果是什么？他的皮肤是浅棕色的，但远没有现代埃及人那么深。他的眼睛是深色的，欧洲人常见的那种蓝色虹膜根本不存在。他的头发是黑色，稍微卷曲，但不是非洲式的紧密蜷缩。他的面部轮廓更像古代地中海东部或阿拉伯半岛的人群，而不是撒哈拉以南非洲或高加索。换句话说，古埃及人是地中海人，不是欧洲人，也不是黑人，他们是非洲北部独立演化的一支。这个结果既让一些白人民族主义者的古埃及是白人文明神话破产，也反驳了另一些人的古埃及是黑非洲文明的简化论。再看一个更有冲击力的案例。2024年，科学家用 AI 重建了长袍男一具大约900年前居住在伦敦的男性遗骸。他的祖先分析显示，他只有 33% 的欧洲血统， 66% 来自非洲西北部博博尔人。也就是说，中世纪伦敦的街头并不都是我们今天想象的英国白人。AI 生成的面孔是一个皮肤中等、黑发、棕色眼睛的男人。他的出现直接挑战了英国从来是纯白人社会的民间叙事。在欧洲人发现美洲之前，我们的迁徙地图充满了这种出人意料的混合。AI 重建让这些无声的骨头开口说话，历史远比我们的纯洁想象更浑浊、更美丽。第五站， AI 重建中的趣味故事，当恐怖谷被跨越。为了让你更直观地感受这项技术的温度，我给你讲几个真实的故事。故事一：圣城里的混血公主。2006年，考古学家在秘鲁鲁纳华纳卡附近的圣胡安岛发现了一处墓葬。
墓中埋着一位年轻女性，身旁是黄金面具和祭祀用品。她生活在约800年前，是当时齐木王国的贵族。2025年 AI 重建了她的面孔，结果令人惊叹，她的面部轮廓既不是典型的安第斯原住民高颧骨、厚实下颌，也不是标准的欧洲人或非洲人。她的颅骨测量显示，她的母系来自亚洲，线粒体 DNA 单倍群 B2， 但她的常染色体上有少量来自波利尼西亚的基因信号。这是南太平洋岛屿的远程漂移者留下的痕迹。AI 重建后的面孔长着印加式的眼睛，却有一个略微收窄的鼻梁和更饱满的嘴唇。当地原住民社区看到这张脸后，很多人哭了。他们说，她看起来像我的外婆，但又不完全像。她是我们所有人的外婆。故事2：罗马时期的叙利亚男孩。2018年，伦敦考古学家在伦敦桥附近发掘出一具约1800年前的男性遗骸。当时根据同位素分析，判断他是一位来自地中海的移民。2026年 AI 重建和基因检测给出了更精确的答案，他大约17岁，祖先来自叙利亚或约旦地区，头发黑色微卷，皮肤橄榄色，眼睛棕色。有意思的是， AI 不仅重建了他的面部，还根据他的骨骼年龄和肌肉附着痕迹，推测他生前经常从事骑马或拉车活动。他的嘴角微翘，似乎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笑容。项目团队把这个叙利亚男孩的面孔投影在伦敦的博物馆里，参观者可以通过 AR 技术与之对视。一位叙利亚难民家庭的少女站在投影前，低声说：“她和我的弟弟长得好像。”那一刻，考古不再是冰冷的过去，而是流动的现在。故事3：解构亚里士多德。最让我惊讶的案例是对一具中世纪修士遗骨的重建。这具遗骨曾被认为是古希腊哲学家亚里士多德，当然，后来证明是附会。但 AI 重建的过程本身就是一个精彩的科学侦探故事。骨骼显示，这位男性体型肥胖，面容宽大，额头饱满，但下巴后缩。艺术家根据这个骨架做出了一个学者式的严肃面孔，但 AI 却根据眼窝形态和咀嚼肌附着点的强度，判断此人更可能在生活中有较重的体力劳动背景，而不是终日伏案。后来同位素分析证实，他长期摄入大量谷物和动物蛋白，但牙齿磨损模式显示他经常咀嚼粗纤维食物，可能是一个管理庄园的修士，而不是哲学家。这个案例提醒我们， AI 不是自动生成正确答案，而是让我们的假设变得更可证伪。第6站，走向活态历史 VR、AR 与伦理挑战。AI 重建面孔的意义绝不仅是制作一张图片，它正在开启一场沉浸式历史体验的革命。想象一下这样的场景，你戴上 VR 头盔，走进一座基于考古数据精确复建的庞贝古城。街道两旁是公元79年的房屋，墙上涂鸦的拉丁文已经翻译成你熟悉的语言。然后你遇到一个人，他向你招手，用当时的方言向你打招呼。这个人就是基于庞贝城出土的一具罹难者遗骨通过 AI 重建的全息形象。他的面庞，他的身材，他的衣着基于壁画和碳化之物，甚至他说话的口型基于头骨结构的发音模拟，都是数据驱动的。你不是在看一部纪录片，你是走在被火山灰掩埋了2000年的人群中间。这个技术最早将在2028年进入部分博物馆试点，届时历史这个词的含义将被彻底改写，它不再是书本上的文字和静态的展柜，而是一个你可以进入、可以互动、可以与古人握手的平行世界。但这引出了一个深刻的伦理问题：我们有权利复活死者吗？想象一下，如果你的祖先在3000年前被埋葬，今天一个科学家用 AI 生成了他的面孔，放到了网上，几亿人围观，这算是对死者的尊重，还是对隐私的侵犯？虽然法律上死者没有人格权，但文化上和情感上，很多原住民社群对此非常敏感。例如，澳大利亚原住民就明确反对对祖先遗骸进行任何形式的 DNA 测序或面部重建，因为他们相信死者的灵魂需要安息。另一方面，支持者认为这些古人已经无法被后人伤害，而 AI 重建能让边缘化的历史人群重获话语权。比如，长期以来，欧洲殖民历史中的奴隶和仆役阶层很少留下肖像，他们的面孔被历史抹去了。AI 重建可以填补这个空白，让那些被压制的声音以一种沉默但有力的方式出现。这是一个没有简单答案的问题，但至少技术跑到了规则前面，我们必须在原地停下来，好好讨论。终点站，与祖先对视3秒钟。说了这么多，最后我想邀请你
做一个思想实验。请你闭上眼睛，想象你正站在一座博物馆的中央，展厅里灯光昏暗，只有一束聚光灯打在一个悬浮的全息投影上。投影上方显示着一行字：距今5000年，中国黄河中游，仰韶文化晚期，40岁男性。你慢慢走近，那张脸出现了。他的皮肤是浅褐色的，额头饱满，颧骨不高不低，眼睛是深棕色的，嘴唇微微抿着，下巴方正。他穿着麻布衣，腰间系着绳索，头发用一根骨簪别住。他的眼神看向远处，似乎刚刚完成了某一次狩猎或者某一次祭祀。你看着他，他也看着你。这时你意识到，这个人出生的时候金字塔还没建起来，这个人死的时候世界上还没有罗马城。他的一生都在黄河边的村庄里度过，种粟、养猪、烧制彩陶、埋葬亲人。他从来没有见过青铜，更不知道铁是什么。但他有名字吗？有爱情吗？害怕过什么？期待过什么？他的面孔是 AI 根据他的头骨和基因数据推算出来的，有 92.7% 的置信度。你盯着他的眼睛看了3秒钟，这3秒钟里，你和他之间的5000年的鸿沟消失了。你不再是在阅读一段历史，你是在面对一个活过的人。他的 DNA 里有你和我的基因片段吗？不一定，但他和你一样，会冷，会爱自己的孩子。这才是数字考古最震撼的力量。它不是在展示过去，而是在提醒我们过去从未过去，它只是变成了另一种形式，藏在了骨头里。感谢您陪我走完这一站数字考古之旅。如果你对这些被 AI 唤醒的古人面孔感到好奇，欢迎在评论区交流。以算法为眼，可以见过往；以基因为桥，可以通古今。点赞、订阅、分享。我是劳伦斯星辰，我们下期可能在某个 VR 博物馆里面对面相见。